幸福好厝边，随意好料理。嘿，喂，这不是领导第4摆哟，无啦，是缘投啦。头一届地中的风景真水，哦，后壁几个大海，对啊，还有澎船，吹海风，食海味，佮现捞啊。哇，真正只系你甲我讲话。来，首先吼，因为吼，咱这伫外面吼，唔是用这种快速炉，哦，所以吼，甲烧甲吸一火咧，吸一个火咧，吸一个火咧。哇，煮足紧。因为这中梗吼，伊无啥物脂肪啦，无肥油啦，无脂肪啦，所以啊个吼，伊迄个蛋白质吼足悬的。蛋白质，那是蛋白质啦，啊个什么维生素 E 啦、磷啦、钙啦，拢嘛有。对，所以咱也有咧减肥啊，有咧啊像体类吼，有咧运动。有咧运动，想要迄个 muscle，对，muscle 较济人拢爱食这。这中梗会当加食一寡。对，啊这蛮好食啦。对，啊像咱若迄个士大人吼，士大人因为伊个反正喙齿较无好的吼，所以让我甲吸回安尼起吼，咧食吼，会比咧切几箍咧食较轻松。对，因为要剥的时阵较好剥。对，这有青无青吼，而且你来看，伊这身躯吼，这个皮衫，哦皮衫，你看，而且佫会翻金吼，我那日头笑了无？金光闪闪有无？会翻金，啊而且吼伊袂破去，袂破一空。对，若无青的时阵，才就开始破六皮啊。对，破去迄种的吼，迄个就是有可能有冷冻过，冰久来，迄种的吼。建议讲，一定大家若要煮，一定爱先往水先杀过，烧烫过。所以我是烧到往滚水甲烫一下吼，可以等下咱咧炒的时间缩短。倒米酒。其实若有够青嘛，无米酒嘛，其实唔免啦，系啊。安尼会用俩嘛吼？会使，小烫一条。我安尼，即马差不多2分熟安尼。啊，对。哇！我来切一包添香料哈。好，所以蒜头要先切好幼幼。嘿，要切片条，姜吼，咱基本咧煮海鲜就是葱姜啦、蒜啦。姜切片。嘿。辣椒。哎，咱简单点哈。好。好来，你来准备过来就是鼎啦烧吼，爱加油。加油，来。你讲加什么油？爱拉油。爱拉油，较正经啦，沙拉油啦，哪有这种油？沙拉油。来油就好啲哈。对啦，爱油落。对，一定爱，咱唔免赶煮菜吼。尤其咱大菜的料理吼，一定爱油，一定要有够热。够热。热才有迄个嗲开。哦，咱迄个海鲜大有，对，为什么食甲咱喙讲无啥共？伊就是伊的火有够，火有够美啦，对，才能紧炒。温度有够，才有迄个鼎开。鼎开其实咱这种你嘛看这种卡路火足细，咱只要会用掠迄个时间、掠温度，其实咱家点水煮嘛会当有迄个餐厅海鲜大迄种，煮起迄个火口。我感觉咱两个目乌连连个爱摕落来。无吼，观众朋友看到尾，看到一半，看到尾，除头看尾讲，这两个敢是？陈水伊加迄个凉药来，反正是别人凊彩来食。无啦，架杠是咱的。用配音的。无，咱摕起来，摕起来。哦，差不多。差不多，不要紧，好较热者，好迄落落去有恰。哦，安尼。对，过来，咱调味嘛，足简单的。蒜头先。嘿，这迄个葱那边吼，老咧。葱甲辣椒较慢。葱啊白蒜头啦，迄个姜母。哦，好多。先煸好香。煸好香嘿。蒜头的香味念咪就出来。足紧的。来，怎么？哦，好，来紧了哈。好。来，糖。说糖哈。你们做，因为已经有够青，有够甜了。对。哦。豆油。说豆油。哦，还好就来。直接。说好结婚。差不多就熟啊。足紧的。足侪肉汁拢伫咧内底。另外伊汤直直出来。有的人吼，可能是较袂晓料理的，可能迄有的炒起来拢嫩无好食。其实炒过头。哦，炒过头。哦。炒的时间伤过长。好。
大概个温度个回转，好，差不多到8九分熟安就会使。哦，哇，煮啊好了，好了，来，油，老虎油，无遐尼济爱老虎油啦，迄个啦，香油，香油，来，来刷，刷香油，看芳，我刷，我看金头，哦，好，来啊，迄个陈盘好，配个关掉。哇，来，我已经传好啊，我已经嘴口出来。来，这烧猪来给你服务一下来，来。哇，这种的所在。哦。会脆。那是切内底个，迄肉汁拢出来呢。姐，你咧食我伫边，我就听到迄脆声。你安尼手咪咧。这气味拄啊好，袂伤咸嘛，袂伤甜，而且迄个透抽的肉汁拢在伫内底，甜味搁脆脆。其实物件若好若青哦，安怎煮就好食。对。哇，这就是会今仔介绍的茶中梗，希望大家介意哦。